好，今日有请了我们的队长阿庆，他是非常熟的老朋友，和他打球差不多已经有大概7、6、7年左右。我们平常打球，其实我们这种个子矮的，或者说是身材不够壮的，我们都喜欢用突破的方式来得分。比如说呢，我们有很多不同的角度，不同的角度有不同的动作，有不同的上篮的那种方式。首先我们来，我觉得应该两边都差不多，我觉得应该是三个角度，一个是90度中圈，一个是零度角，还有一个是45度。换如果是阿静的话，阿静他平时是喜欢就是运一步，然后加上跳起，而我的方式就是喜欢突破进去，然后就是用我的左手去上篮，或者说是用更近的方法去得分，靠近篮筐的地方去得分。现在我先来演示一下往当中间突破。中间突破平常都有两个，我平常一直都用是左右手的变向。现在把我来试一下左手突破。左手突破，这是最主要的脚步，这个没有用手拉的，就注意大家请注意再看一下我的脚步。就是左脚用力，脚步就是左脚用力，就是给人的感觉就是你想往这边走，这只脚是重心脚，想往这边走，就是说让防守队员的这种节奏是跟着你跟到这里，然后你用这个左脚啊右脚发力，然后再到你就是上篮的位置，右脚发力。因为我平常呢一直是运用左手，那我也希望能够代表很多左手的球员给大家一些左手的进攻方式。首先我们是来做一下中间进攻，中间突破的一个动作。这个其实怎么说呢，不是靠拉手变向，这个不是靠拉手变向，而是靠脚步。因为我平常怎么说呢，我觉得矮个子吧，尤其是左撇子，我觉得左撇子最大的优势是左手上来很难封到，因为右手的话人家都是很习惯防右手，但是不喜欢防左手，所以说脚步一定要练得很快。这个动作脚步其实就是右脚是中心脚，第二脚中心脚往防守方的左边迈一步，然后这时候你胸可以往下倾斜一点，就感觉是有胸在晃动，是往左边走，但是你在防守方的有倾斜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趁机一下突进去，就这么简单。